Love is kind and patient, never jealous, boastful, proud of you. Love isn't selfish or quick temper. It doesn't keep a record of wrongs that others do. Love rejoices in the truth, but not in evil. Love is always open, loyal, hopeful, trusting, love.亚青，感谢上帝让我遇见你，从同事到爱人，从惺惺相惜到心心相印，尤其是这一段在一起的日子里，你让我一步一步真正感受到什么是真正的幸福。今后如果你说是左边，那就一定是左边，你说是右边，那就一定是右边，重要的不是哪一边，重要的是信任。我会认真经营好我们每一个纪念日，让生活充满小小的惊喜和意义。最后我希望我们的每一天都是纪念日，这就是我今天给你的全部的誓言。佳音，我非常感谢这份缘分把你带到我的生命里。我谢谢你让我在30岁的时候能重新感受到爱情，并且相信爱情。我谢谢你有勇气牵我的手，有勇气给我第一次拥抱，有勇气真的那么认真的爱我和爱奔奔。其实是这一份勇气给了我信心，让我愿意嫁给你做你的妻子。从今天起，在我们共同的后半生里面，我希望像你说的，每一天都是纪念日。希望我们可以继续的相依相伴，一起成长。希望我们能够相爱如初。最后，我想说，我想跟你谈一辈子的恋爱，做一生一世的伴侣。我爱你。As a pastor at Christian Protestant Church in Bali, I proclaim you become husband and wife. God bless and keep you now and always.